可能在打呼到一半会停止呼吸，然后可能然后才又开始呼吸，所以他自己没有感觉到自己有打呼但是他会觉得说哇，每天都好累。真的有这个状况的话，我会建议说，真的要。哥，想问一下，我室友啊，每次睡觉的时候都一定会打呼，然后而且很大声，这到底要怎么办啊？哎呀，这打呼其实也不是只有室友跟室友间的问题，很多夫妻最后没有睡在一起，其实很大的原因也就是先生会打呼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国人会遇到一个蛮常见的问题啊。那我们先讲一下打呼的原因，因为不同的原因的处理方式不一样。对，那比较常见的原因有几个啦。第一个，假设你是慢性鼻塞的人长期鼻塞、慢性鼻塞，的确比较可能会打呼因为打呼大部分就是我们呼吸道比较有阻塞，然后你用嘴巴呼吸然后那个气流通过你的这个软组织的时候就会打呼。所以当你今天譬如说你有过敏性鼻炎，你有慢性鼻塞，你鼻子不通的时候，你就会习惯用嘴巴呼吸嘛，所以打呼的一个机会就会增大。那如果你是这种状况的话，我建议你先去找，例如说过敏科、耳鼻喉科去处理一下你的鼻子看可不可以利用一些不管是药物可能是鼻喷剂，可能是口服药，可能是局部的鼻腔手术去解决一下你的鼻塞的状况。因为有些人他是鼻塞的状况解决之后，打呼就会大幅减少，所以这是第一个常见的状况。那第二个常见的状况是这个下巴比较后缩的人因为像我自己下巴也是小小的后缩，那下巴比较后缩的人我们在这个喉咽部的地方通常也比较容易阻塞，等于说呼吸道比较没有那么畅通啦那在这种状况下，如果说你的身材又比较胖一点点因为大家也知道这个比较肥胖的人，我们的这个口咽、鼻咽的软组织其实都会比较增厚，所以为什么通常就是比较大只、比较肥胖的人会比较容易打呼呢？其实就是因为跟体重是跟我们这个口咽部、鼻咽部的软组织的这个大小是有关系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有些人他减重下来，他的这个口咽、鼻咽的这个比较大的一个组织改善了，其实打呼就改善了。所以减重对于不管是打呼或是更严重的呼吸中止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治疗方式。那有少部分人他是因为这个鼻腔里面可能它的这个腺体例如说腺样体我们鼻腔后面有一个腺样体如果说这个腺样体这个肿大的话，堵住呼吸道也比较容易打呼，这时候你可能就要借由一些局部的手术去处理这些比较肿胀的一些腺样体的部分啦。所以总结来讲，我觉得打呼的原因很多。如果你是这个鼻塞型的，你可能要处理你鼻子的问题；那如果你是这个呼吸道，就鼻咽、口咽的整个肿胀的话，那你可能考虑一些小小手术去做一些这个组织 mass 的一些删减那或者是你可以靠减重去把这个组织让它变小，其实都是处理打呼非常好的一个方式。这样子，可是打呼当下都没有感觉，就是要怎么知道自己是哪一个种类的打呼？虽然他是一个胖子，但是他有鼻塞。其实大部分都是混合型的，多多少少你可能会有一些鼻塞，然后有一些呼吸道的阻塞。而且你讲的没有错，就是打呼的人当下是没有什么感觉的，他可能只会觉得隔天睡眠品质就觉得差，对，觉得比较累。因为打呼甚至有严重到睡眠呼吸中止，他可能在打呼到一半会停止呼吸，然后可能然后才又开始呼吸，所以他自己没有感觉到自己有打呼但是他会觉得说哇，每天都好累。真的有这个状况的话，我会建议说，真的要求诊了。对到底要知不知道自己的一个打呼的状况？我觉得现在都有很多，不管是手表或怎么样，它其实是可以帮你侦测有没有一些睡眠呼吸中止的功能。那我其实有看到网络上有很多就是可以缓解打呼或是拯救打呼的一些小工具。对，就一个是什么，把就是脸那样绑起来，让嘴巴打不开。对，让嘴巴打不开，逼迫你用鼻子呼吸。对，那个可能在那个东梯都买得到的东西。对，那个有用吗？应该是说市面上有几种号称缓解打呼啦，一个就是让你嘴巴打不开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好像贴在鼻子这边，可以让你鼻孔稍微大一点点嘛。对，吸铁的那种。对，那老实说，我觉得他们都有点像治标，我自己觉得效果都不是很好。但是如果你是非常轻微打呼，你可以试试看。对，因为像吸铁，它把鼻子稍微撑起来，它其实就是去让你鼻子稍微畅通一点点。所以这种对那种鼻塞型的可能会有用，但是对于那种我们刚才讲这种软组织肿大的，你鼻咽、口咽很多软组织塞在里面的，这种它稍微撑大，其实还是没有什么用。你可能这边撑着，你还是照样嘴巴打开然后还是会有那个打呼声。所以我觉得效果在这种状况下就比较有限。那至于这种把嘴巴强制合起来的，那这种对于有些人来讲也是有效，他可能是习惯性用嘴巴呼吸，嘴巴合起来可能会好一点点。但是有时候你嘴巴为什么会打开呼吸，就是因为你光靠鼻子不够啊。对，因为可能就是因为你后面已经堵塞住了，或是你鼻塞太严重，所以你身体才会自然而然在你睡觉的时候用嘴巴呼吸嘛。那假设你在睡觉的时候，你把嘴巴
喝起来的话，有些人他可能睡到一半，他会觉得有窒息的感觉，他会醒过来，因为他就吸不到空气，因为嘴巴本身就是他的代偿。我自己建议可能还是要寻求一个正规的医疗协助，不管是你要用手术去处理这些部分，还是你要靠减重去把这些多余的软组织把它减下来，其实我觉得效果都不错。那还有那种啊，就是有人睡觉的时候会用一个机器辅助，就是带一个呼吸器的那个真的有效吗？对，那个是有效的，那个是我们讲所谓的阳压呼吸器啦，因为阳压就是阳就是太阳的那个阳就是正压的意思。那为什么要带那个呼吸器呢？因为就像我们讲的，很多人他通常带那种呼吸器都是比较肥胖的人，他可能大家电视剧看到可能就是100公斤以上，通常欧美人比较常使用，所以他整个他的软组织非常大，的可能口咽、鼻咽里面的软组织都会在他睡觉的时候塌陷，都会塞住他的呼吸道，所以他没办法呼吸的结果，他就必须靠那个阳压呼吸器，然后在他睡觉的时候，他每吸一口气的时候，那个呼吸器要配合他的吸气去打一个气流进去，撑开他的呼吸道，确保说他在呼吸的时候是顺畅，是可以改善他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以及隔天的精神啦。对，但是我个人还是觉得像这种阳压呼吸器，它也是治标而已。对，因为它是对于那种可能100公斤以上，然后他可能没有办法非常积极的减重，因为每个人都有生活上的困难，他没有办法很积极的减重，然后他可能对于这种局部的手术可能效果也不好，那必须要靠阳压呼吸器去撑着。对，但是我觉得根本你真的要脱离那个呼吸器减重，然后跟一些局部的手术，这些真的都是可以考虑。尤其我觉得看过大部分的个案，他可能真的单纯靠减重减个5公斤、10公斤，他的打呼或者是睡眠呼吸中止就改善不少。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你真的要初步去改善枕边人或者是你自己打呼的问题的话，我觉得真的最初步入手的，除了可以去耳鼻喉科检查一下这个鼻子畅不畅通以外，我觉得减重真的是一个蛮根本，然后可以蛮有效去缓解所谓的打呼的方式。那如果没有肥胖问题的人，然后有打呼问题，然后是偶尔的，然后也没有到很严重，对，这种大部分就是我刚刚讲，他可能就是合并一些下巴后缩，或者是他可能慢性鼻塞的问题。对，那像这种不是很严重的，我觉得刚刚讲那些辅助小物就可以试试看。对，当然减重对于就是过重的人，它效果一定是很好。那对于你说体重正常的人，减重对于打呼有没有效，也是有效。因为我举我自己的例子，我以前65、66公斤的时候，我也没有多重，但是我那时候呼吸声打呼就比较明显。然后我后来减到60左右，其实我打呼声就真的是少很多。对于体重正常的人，其实减重对于打呼还是会有效。但是如果说你真的已经很瘦了，你还是会打呼，我是建议你去耳鼻喉科检查一下。因为如果你已经很瘦还打呼，大部分真的就合并一些里面包括一些腺体一些的肿大，那个可能还是开一些局部的一些切除去把它弄掉。所以基本上还是看你的体重，看你的成因，然后去找一个应对的方式。但是整体来讲，我觉得减重对于大部分的打呼真的是效果都是蛮卓越的。很多人问我说：“唱歌，我每天外食好油 ，Omega 3脂肪酸摄取不够，我想要补充鱼油，但是又怕重金属污染，该怎么办？”好问题啊，该怎么办呢？当然要选择西班牙 Salutex 大厂的顶级鱼油啊！没错，西班牙 Salutex 鱼油大厂采用超临界萃取技术，可以将 EPA 以及 Omega 脂肪酸的浓度提升到80%以上，吃了才会有感。同时，他们也有专利的净化技术，完全去除里面的重金属、戴奥辛等等的污染物，让你补充鱼油非常的心安。要吃健生活高纯度鱼油，不惜重本采用西班牙 Salutex 鱼油来源，每日只要2粒就可以满足1天 Omega 3脂肪酸的含量。赶快点击下方链接，输入折扣码 BluePig 蓝猪还有9折优惠哦。好，这里到这边啦。那总之这一期刚好利用这个时间跟大家分享一下打呼这个常见的议题因为真的到我这个年纪很多对，因为其实很多身边的朋友开始成家立业有些人就会开始抱怨哇，这个枕边人会有打呼的问题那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一集的资讯去做一些相对应的判断跟缓解。那喜欢这一类的医学知识，欢迎持续订阅这个频道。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拜拜。